欢迎来看，在网络红头半边天的素人歌手阿福，今天过生日了。他特别录制电视节目的时候啊，这个现场大家就串通好，要给阿福一个惊喜，送上了一个金蛋造型的蛋糕，跟辣到不行的红色朝天椒，希望阿福呢可以跟辣椒一样火红。网络素人爆红的歌手阿福，在录制电视节目时，唱片公司和现场所有人串通好，要给今天生日的阿福一个惊喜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阿福生日快乐。感动快要哭出来的阿福说，这两年一直投入在制作音乐，都是身边的好朋友提醒才会过生日，而知道阿福爱吃辣，现场更是送上辣到不行的朝天椒。一二三，希望可以吃不胖。是啊，怎么你平常会有最近有变胖吗？烦恼吗？好像有一点点。怕吃胖的阿福，另外一个愿望只是希望唱片销量超过50,000张，好实现当初承诺，达到了就要招待同事出国度假。正准备发片的时候，然后我轻易做了这个承诺。看来人气越来越夯的阿福，该及早计划带同事去哪庆功了。